玄彬孙艺珍十日惊喜宣布结婚，为演艺圈投下巨大喜讯，粉丝全都跟着狂喜。而两人即将在下个月举行的婚礼，必定会成为外界关注焦点。原本希望低调结婚的他们，婚礼场地居然提前曝了光。据韩媒女性朝鲜报道，玄彬孙艺珍将在韩国最美饭店 Walker Hill 的 Aston House 举行户外婚礼。该场地不只能看到汉江美景，保全也做得非常确实，非指定宾客不能进场。现场大约可容纳200人，光是场租费用就高达韩币4000万元。连裴勇俊、朴秀珍和池诚、李宝英夫妻也都在这里完成终身大事。对此，玄彬和孙艺珍的经纪公司仅回应：对于婚礼相关事项，我们都不清楚，因为是秘密进行的。也再次强调，婚礼将以非公开形式举行，考量到疫情状况，只会邀请双方的父母和朋友而已。